大家好，今次又喺观塘食特色嘅食物。第一站嚟到观塘协和街，到呢间茶餐厅食个晚饭。餐牌是用粉笔字写上去黑板，叫了一个晚餐试试。先来一碗例汤，红萝卜合掌瓜猪骨汤，好足料，味道清甜。这碟是煎风沙锥鱼，61元。鱼的份量足够，鱼煎得够香，加了少少豉油封在面，鱼皮少少香脆，鱼肉够滑，有酱油的咸香味，没有腥味，有香葱和生菜半碟，白饭就干硬了一些，要冻饮就加5元。总结，这碟煎风沙锥鱼质素和味道可以接受。跟着来到观塘牛头角道，到这间食店吃晚饭。看看他们的餐牌，叫了一个小炒试试。这碟是 XO 酱西兰花炒虾球，68元。送料份量足够，虾仁爽弹， XO 酱调味咸香，不辣的。西兰花够淋，有甜椒、香葱、蒜头等拌菜一起炒。白饭正常，加8元有冻饮，冻柠茶正常味道。总结，这碟西兰花炒虾球是好吃的。下一站来到观塘联安街，在怡安街最尾的这条斜路一直走到最上，到这间食店吃个午饭。看看他们的午餐餐牌，平日的星期一至五下午1:30至3点可以用10元吃两个小笼包。先来一碗莲藕猪骨汤，味道少少咸，可以接受。这个是银牙炒鳝糊饭，68元。碟数卖相靓，够镬气，份量够。黄鳝肉质爽弹，调味酱汁够咸香。芽菜够爽，加埋啲调味酱汁，好食。捞埋白饭一齐食，好味。白饭够软熟。呢度食午饭送豆浆，味道少少香甜。总结，这个银牙炒鳝糊饭是好吃的。跟住嚟到观塘骏业街，到呢头骏业熟食市场上去1楼，帮衬呢间食店食午餐。老板介绍食一个餐，先嚟一碗味噌汤，唔会过咸，味道可以接受。跟住是茶碗蒸，蛋够嫩滑，够蛋香。
里面有蟹柳和素翅，还有火龙果，果粒香甜多汁。这碟是盐烧三文鱼头，58元。老板说最后一份，所以份量比较多和做特价。鱼饺烧得够香，外皮香脆，里面的鱼肉好滑。鱼骨位都有好多鱼肉，够金香。加啲柠檬汁或者醋，鱼肉更好味。唔食饭嘅可以加10元转冷乌冬。乌冬又滑有弹性。有山葵同埋姜蓉俾你调味。将乌冬浸一浸入秘制酱油食，好味。总结，这个盐烧三文鱼头是合格的，这个冷乌冬是好吃的。下一站来到观塘康宁道，到这间面店吃面是刀削面。看看他们的餐牌，叫了一碗面试试。食面送豆浆，少少甜，够豆香。这碗是5香牛展香葱猪肉水饺汤刀削面，56元，够大碗，份量足。刀削面够滑有弹性，但有少少硬，如果可以淋一点就最好吃。汤底味道好香，不会过咸，有香葱和芫茜调味。牛展够大块，筋肉分明。厚切牛展肉质好软腍，好香牛肉味，好吃。有3隻猪肉水饺，粉皮够滑，猪肉都够滑，略嫌调味咸了一点。总结，这碗刀削面质素和味道算是合格。今次最后来到观塘伟业街，帮衬这间饮品店，买一杯他们的新饮品。这杯是 D24 爷爷西米冰沙，48元，买上靓，但价钱好贵。冰沙好香椰子味，勾入了细细粒软绵的西米，那嚿榴莲蓉顺滑得嚟又好香，味道喜欢吃榴莲的时候觉得好好味。喜欢这个频道影片就请我订阅和按埋个钟仔，下次有新片推出就即刻收到通知。今次又吃住咁多先，多谢大家支持收睇，拜拜。